们现在把这个塔框啊已经装好了，看着就像一个塔吊，非常的高。现在还没升壁呢，就这么高了。把这个大臂给顶起来一点。装完塔框的话，前面可能有点重，大臂得升高一点，因为它这个远距离的话足够用了。你把大臂顶起来，然后开始收塔框。好，差不多顶到这个角度差不多了，然后开始收塔框。这个塔框的高低啊，由这边可以控制得到。看一下啊，你看这是落，